30，哎，喂，哎，有五听见吗？零三零，哎，5030，你好，来，安安几岁，哪里人？28岁在嘉义。你他妈还28岁啊？这个小细节不用在意啊。哦，好，哎，好久不见啊，五零对啊。八，5030，哦，好，来，哎，最近好吗？嗯，最近啊，普普通通嘛。哎，好，来，那个5030，来，你想说什么啊？嗯，没有，其实我也只是，我今天只是简短上来稍微讲一下而已啦。哦，哎，因为我好，改天我想要稍微再讲详细一点，那今天只是就是随便聊一下而已。哦，对。好，你要随便聊什么？哎，就是最近就是看到馆长这转变啊，其实真的是心里有感而发，有一些哎，想法，说实在的。你说，对啊。你说，什么感，就是怎自从，么发？哎，就自从他跑到中国到上海，有没嗯有逛了嗯一圈之后啊，好像这个论述整个就都改变了，有没有？嗯对啊，所以就跟以前很大的不同，所以我嗯，是觉得我是蛮有感觉的，蛮有感触的，说实在的。对那啊。你的感触是什么？我的感触就是他的整个论述整个走中了，你知道吗？我也大招经理啊。他整个走中，是不是？哦，对啊，我觉得已怎么经说？嗯跑偏了，你知道吗？跑偏的嗯太严重了，你知道吗？嗯哦，啊，怎么说？我抓几个他的一些论调、一些论点来讲。嗯，比如说，好，他说：“哎，你的祖先是哪里人？啊，嗯不都是中国来的吗？对啊，那你怎嗯嗯，么不是中国人？对，是不是？嗯这个论调，我就很奇怪。嗯就像你去问一个美国人，哎，你的祖先是哪里人？哎，嗯祖先不是从英国来的啊？嗯那大家都是这个英国人啊，是不是？啊，是你为什么要当什么美国人？大家都是英国人啊。是，所以说，他这个论调真的是非常奇怪。如果是以前的他，应该不会这么讲，嗯对不对？那但是现在的他跑去中国看一趟之后，就变成这个论调了。嗯所以我是觉得很遗憾呐、说实在的。嗯，我很遗憾，你以前很对啊。支持他，是不是？倒不是说，也不是说很支持他，是说他以前的一些，比如说在台湾的一些论述上，我觉得是可以的，是站得住 OK，脚的。但是哦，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去了一趟中国，好像是中邪了一样。嗯我觉得他这个论述就整个已经偏掉了，你知道吗？已经偏离了，而嗯且也太过火了，你知道吗？嗯对啊。嗯所以说，就像我刚才举的例子，呃，你的祖先是哪里来的？中嗯国啊，我也承认啊，嗯，很多人的祖先从中国来的啊。对，问题是那个是历史嘛，那个是是过去的事嘛。是，我的祖先是中国人，但问题是我在台湾土生土长长大的，那我对，是哪边人？我是台湾人啊，是不嘿，是？是，没错啊。但是他的孙子、他的儿子已经是台湾人了啊。这就像什么呢？就像你嗯去问嗯马来西亚的华人他们嗯的第三代、第四代，你问他，哎，你的祖国是哪里？是中国吗？他嗯会跟你说不是，是嗯马来西亚，嗯因为他已经土生土长在那里了啊，是嗯不是？虽然说他也会说中文，可能也会写汉字的这些嗯的，嗯，问题是他已经是马来西亚人了，是不是？好了，所以这个是一个，我认为这都是一个很简单、很浅显明白的道理。我知道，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去了一趟中国之后，就整个跑偏跑掉了。我是那个觉得非常的遗憾，你知道吗？5030，那我就是有点疑问，我想请问你一下，那你也承认我们祖先是中国人嘛？但是我们是不对啊。代表我们就是中国人，我们是台湾人。那我们是对啊。从什么时候开始就不是中国人变台湾人的？就是从我们的祖先，比如说从中国来，有没有嘿，他所生下的小孩的下一代，嘿，就已经开始就是完全在台湾这边土生土长长大了，嘿，是不是？嘿，那他在意识上认为说他就是台湾人，从嘿，这个时候开始，你就可以认定说，哎，这就是一个思想上的转变，你懂吗？一种身份认识上的转变。所以我必须要，有没有一个具讲，我体的时们在这间点？个，有没有大概是什么时间？我这个对每个人来讲都不太一样吧，对吧？有的人比较早啊，有的人比较晚啊，对不对？你比较早来的，他的二代三代那就是比较早嘛。你是那你比较说从清晚来的，朝那个时候来，他的二代三代就自然就台湾人？
比如说那个时候是不是？对，比如说那时候啊，你如果说比较后面，比如说国共战争才来的，那就是比较晚，对不对？但不管怎么样，他的后代，对啊，不管怎样，他的后代就是这个身份认同已经转变了嘛，是不是？这不是一个很浅显易懂的，是没错没错，我觉得也是一个对想当然的一个道理啊，是吗？是没错，对，但是那个对啊，那所以他说我又有一个疑问，不好意思，你说请教一下，就是说，对了，我懂你这个逻辑啦，很浅显易懂，没错啊，但是就是我小时候，我学校上学的时候，我的课本后面作业本后面写。做个活活泼泼的好学生，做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这样子。我小时候我都还是中国人呢，那怎么办呢？对吧？那就是以前国民党那一套论述嘛，因为国民党所持的意识形态是大中国的意识形态嘛，对不对？那以前就，但是其实这个，那以前我们就还是中国人呐，啊，对啊，那其实这个问题我有想过，因为过去是这种，因为过去国民党所抱持的意识形态就是这种大中国这种心态，但是你知道吗？时代在变，时代在变，对，但是你知道吗？时代在变，社会在变，这个思想跟那个风潮也在变，是慢慢的我们会觉得说，为什么我们要一直讲我们是中国人？那请问我们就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呢？是这样吗？可是我们的自我认同上，我们不这么认为啊。所以我们认为，只要你自我认同，觉得自己不是了，那一刻你就不是了，是不是？是啊，这是一个心境上的一个转变嘛。那你自己认同自己是，你就是啊。这是一点没有错。那第二点，馆长不就自我认同自己是，但他不就是了吗？按照你这样讲，以自我认同为准，那他现在自我认同自己是中国人，那他就是中国人了。那他自我认同，但是问题是他现在的言论是要让大家认同自己都是中国人。那对啊，那反正只要你自我认同是就是了嘛。那大家他也可以，因为你说我们都可以从是中国人自我认同变是台湾人，就不是中国人。那你也可以从自我认同是台湾人，你认同自己是中国人，不就变中国人了吗？逻辑是这样没错嘛，对不对？对啊，但是他的言论。但是我不赞同他的言论啊！我知道他可以有他自己的言论，但他可以这样嘛？反正我们以前也可以自我认同不是，那他也可以自我认同是，就可以啊，对啊，没错啊。你让我讲一下，你让我讲一下，他有他的论述这当然他自己要怎么讲他怎么讲，但是我也有我对他论述的看法嘛，对不对？是。那我对他的论述的看法就是，我觉得很遗憾啊，对不对？我觉得他的这个论述已经整个偏掉，你知道吗？甚至还要大家再回过头承认，大家都。让我们自己承认自己是中国人，那你这个不是在开倒车吗？不是啊，为什么你刚刚也说倒退？你刚刚也说时代在变嘛，你知道，就是说我们以前也自我认同自己是中国人，然后因为时代在变，自我就突然好多人就不认同自己是中国人，认同是台湾人。那这慢慢的时代也在变，那可能这些认同自己是台湾人的，他也可以觉得，时代在变，我再认同自己是中国人。那馆长他可能是走在时代变化的前缘嘛，所以你搞不好是已经落后馆长的一个时代，你有没有想到有这个可能性？因为时代毕竟在变，你知道？走在时代的前沿，他是去了趟中国之后，因为以前整个言论变成这样子，那也很那也可以。我不知道他是走在什么时代的前沿，我不知道他是看到了商机，还是说。他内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想法，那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的意思是走在时代的，但是我不需要讲啊。你不是说时代在变就变啊？对吧？时代在变，但是我不需要讲啊。我不需要讲啊。如果说我们在一直坚持中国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就变成别人的一部分了？变成他的一部分，对吧？变成中国的一部分。所以说，这渐远也是反映了事实，你懂吗？台湾反映了就是两边。对。所以我说，社会在变这样子，就像你去问一个美国人，你祖先是哪里人？有可能他是什么苏格兰人、德国人什么的。但是你现在在问他，那他会跟你说，我祖先虽然是来自欧洲，但是我现在是美国人。所以我不是什么德国人，不是英国人，不是哪里人，不是欧洲的哪里人，我就是美国人啊。就是我只能是美国人而已啊。容我说提醒你一下，就是当年美国人。他要从英国人变成不是英国人，变成是美国人，他是打了一场独立战争呢。
那我们要那就你说这个独立战争是一回事，那我现在就是只是在跟你讲身份认同这件事情。那如果只讲身份认同，对啊，那如果只讲身份认同，我们都可以从中国人自己认同自己不是中国人，就变成台湾人。那也可以从认同自己是台湾人，再觉得自己中国人，再认同回来啊。反正自己觉得是就是啊。你说，那我问你，你说他打了独立战争，所以两边分隔开来了，所以他逐渐觉得自己是美国人。那我们跟中国他自己要独立，然后慢慢有这个美国人本土意识。他是先打了独立战争，他才能成为一个独立国家嘛。那我们也是一样啊，我们也是因为分隔开来，我们还没打独立战争啊，还没打啊。那所以对啊，我们没有打独立战争，那国共战争造成这个分隔也是一样的意思啊。同样的意思啊，不是啊，国共战争造成的分隔，国共战争不是独立战争，国共战争是它造成的结果就是独立分开的结果啊。但是你懂我意思吗？你不要说它什么战争，但是它的战争造成的结果就是跟那个什么美国独立战争其实结果是差不多的。那它没有造成台湾的独立啊，因为国共战争造成的结果就是一个中国。不管有没有独立啊，我不管有没有独立还是什么名分有没有改变，反正就是两边就是分隔开来了。对啊，分隔开来啊，但两边都是中国人啊。起码到我小时候也不用小时候，起码到20年前都还是嘛，对不对？两边都是中国人，但是我们已经不能代表中国了。对啊，你懂我意思吗？但你还是中国人。对，所以说，对啊，那因为我们失去了这个话语权，所以我们就变得更不会去认同中国这个身份。那反正时代在变嘛，也会有很多人现在又认同中国人的身份。你要顺应这个时代的改变啊。我认为这是一种倒车啦，逆死的那个倒逆的行为。我认为你说什么是倒车？倒逆的行为就是在开倒车啊。什么样的行为是开倒车？在认同自己是中国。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发展方向就是说会比较倾向于就是确认自己的一个主体性，就是我就是台湾人，我就是我们的身份可能要纯粹一点，单纯一点就好。这样子。那你说当然，你说当然呢？我们这个是潮流告诉你的吗？还是不是？我说你怎么知道潮流是这样？因为我们的发展脉络，我在看就是这样啊。那有没有一个可能性，就是那个潮流是未来我们渐渐要往中国那边去，那个才是潮流？有没有这个可能？这谁晓得，对不对？这个可能都在变。等共产党发动武统，好不好？等他的所谓统一实现了，可能就真的变成这样吧，就慢慢被洗脑。所以你的意思是要让台湾人觉得自己是中国人，除非你共产党武统啦，是吧？大概对啦，应该就是这样，就是这样。不然台湾人是不会是你中国人的啊！你有种就打过来啊！大概是这样就对了。对，差不多。所以我要讲就是换句话说，那如果我们认为自己是中国人，那共产党就不会打过来了。那所以我不想要共产党打过来，我不就认为自己是中国人就好了吗？我们不会因为他想不想打过来，我们就放弃自己身份认同。我们自己的身份认同你不会这样，别人怕打仗，别人就觉得我不想被打，那我是中国人呢？那一部分就是那一部分群体的人他们的看法是这样。但是我认为多数台湾人还是说比较有主体性的台湾人有格调的台湾人我的认同应该是会是这样。所以其他人没格调。好。其他人就格调没那么高了，好不好？也不要说没格调。所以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你要相信民意，民意才反对大导演，你知道吗？好了，好啊。你说那个文化上还是说历史上你说我们受中国影响，那当然是有啊，我不会不承认啊，我一定承认的啊，对不对？那但是你不能因为说这个样子，所以你要大家再重新再去当回中国人，我觉得这个是荒谬的，好不好？所以我觉得馆长的这些言论完全是站不住脚的，真的是荒腔走板，说实在的。
好，然后再来我还必须要念他一件事，讲一点点。你不是说你下次有很多？一点点。好，来，你再来。我现在讲也没讲很多啊，我只是在讲这个身份认同的问题。好，我就稍微再讲一下他一些言论而已啊。好，你说。就说像你比如说，他一直在那边从中国回来之后，就一直把什么祖国挂在嘴边。我觉得这个也是让我很受不了。祖国，区国啦，祖国。区是哪个区？区是虫那个区是不是？悔字旁那个，好不好？好了，我讲一句难听一点你这个已经是什么低级当有趣，知道吗？恶心当有趣了。祖国，所以我认为好，我认为不要这样子就是言论上真的不要太 over 太过火。好，不然我就觉得真的好。那请问国父是谁？国父孙中山啊。孙中山那请问孙中山是不是中国人？是中国人啊，对啊。那所以你国父的国家是不是国家的？那你国父的国家叫祖国有什么问题？但是那不是我祖国啊。他是你国父的国，不是你的祖国。你都叫他国父，他都是你国家的父。那你国父的国家是你的祖国，有什么问题？我觉得我们这个不用扯太远了，反正他讲的那个国指的就是中国啊，中国就是对岸嘛，对岸的国家嘛，对不对？对岸的那个国嘛。好了所以我就是很明确跟你讲，我认为，我觉得有时候我们对一些言论一些尺度，我觉得还是可能自己要稍微去想一下，知道吗？不要恶心当有趣，低级当有趣。那我觉得那真的很不好玩，知道吗？我是觉得我听见他这个言论。我真的是鸡皮疙瘩，晓得吗？对啊，晓得。所以我是觉得说，真的不要这样你说你要做生意之前他也这样讲嘛，说我要站着把钱挣了，但是结果是不是跪着在赚钱呢？所以我就觉得很奇怪是吧？所以我是觉得比较遗憾，然后也是觉得不可取的一些点就是今天我稍微分享一下不过改天我会可能再讲详细一点。好，那是改天的事。欢迎。好 ，OK， 好，谢谢你啊，5030谢谢你的分享。OK， 不会，好，拜拜。好，来下一位啊。